曹軍聽到擂鼓吶喊的聲音，馬上向曹操報告。曹操說：東吳軍隊在大霧中忽然殺來，後面一定有埋伏，不可以出戰，只叫弓箭手放箭。1萬多個弓箭手一同向東吳軍隊放箭，諸葛亮就叫士兵把船逼近曹軍，盡量受箭。過了一會兒，船上一邊的草人已插滿了箭，諸葛亮又叫士兵把船掉過頭來，讓船另一邊的草人也盡量受箭。